各位朋友好，我是靠卖便当起家的业务老鸟志明。我是春小姐，教你用 Grok Agent 搞定便当短银，接单接到手软。以前跑园区发便当传单，跑到小北抽筋，还被警卫赶出来。嘿啊，现在哪有人在发传单，都马是发短影音，让客人自己流口水啦。所以今天这招 Grok Agent 画布功能，就是我们便当业的印钞机。真的假的啦？连卤肉饭的卤汁都能用 AI 拍得像米其林3星哦。没错，你看这效果。哇，太神奇了！第一步进到 Image 区点 Agent， 把我们招牌大鸡腿便当的照片拉进画布里，就像把祖传秘方丢进聚宝盆一样，准备让 AI 帮我们生财啦。接着下指令生成9:16的10秒影片，设定便当盒打开还要冒白烟。这招有够毒！中午滑手机看到那个热腾腾的烟，肚子不咕噜叫才怪。你看，10秒钟热腾腾的鸡腿便当影片就出来了，看起来比现炸的还酥。戏精 A 哦，这画面看起来也太邪恶了，我口水都快滴到键盘上了啦。但是拍段影要连戏，总不能下一秒鸡腿突然变成排骨吧？客人会客诉的。对呢，这就是 AI 最常出丑的地方，挂羊头卖狗肉会被网友炎上啦。所以秘诀来了，点击影片抓出最后一个影格，把它当做下一段的开头。哦，招招原汁原味，无缝接轨，同意吃大鸡腿，继续演下去。没错，从这最后一格继续下指令，让一双手把便当捧起来，这样就不用重新算图，保证客人看到的是同一颗美味便当啦。两段影片生出来，便当完美连戏。但如果这时候我们想加个客人进来吃呢？哇塞，连路人零眼都能用 AI 抓进来吃饭吗？老板们快做笔记啊！我们直接上网找一张饿坏的园区工程师照片，复制贴上到画布里，连去背都不用哦。这比早上起来帮便当煎荷包蛋还要简单啦。接着按住 Shift 键，把刚才热腾腾的便当结尾跟工程师一起圈起来，圈起来，圈起来，准备把我们的神级便当塞进他嘴巴里，让他吃个饱啦。然后下指令，工程师大口吃大鸡腿便当，表情超满足。这样滑手机的客人看到，大脑就会自己产生饥饿感，马上打电话订餐啦。但记得指令里鸡腿的配菜要照我们实际卖的写，严禁乱编，不然被客诉广告不实会赔死。没错，做生意诚信最重要。我们实实在在的祖传便当也是用真材实料去算图的。Grok 最赞的是你直接打中文，它会自动翻译并生成电影级的高清画面，连英文都不用查，这样阿莫来卖便当也能轻松当好莱坞大导演呢。放着让它算图，你去喝口水，一个逼真的吃播短影音就出炉。哇塞，看的工程师吃的油光满面，连我都想拿起 iPhone 17打电话叫外送了啦。对啊 ，AI 技术让吃播创作变得超简单，太酷了！这样我们连请零演试吃跟买摄影器材的几万块都省下来了。省下来的钱刚好拿去冲绳吃和牛啦，这招真的是极致发挥。对啊，太划算了。可是老板们注意看，原本便当画面跳到工程师吃便当，中间会卡一下。哎呦，真的有瑕疵，这样突然切换视角，客人看了会头晕啦。因为这两段是分开算的，现在我们要把它们缝合起来，先把3段影片全选。手把手教学来了，跟着志明哥的滑鼠点下去，千万别眨眼哦。选好之后，点击旁边这个名叫 Stitch 的拼接按钮。Stitch 听起来很像星际宝贝，按下去是不会施展什么魔法啊Stitch 按下去，3段影片就像大肠包小肠一样完美串在一起啦！哇 ，AI 自动帮我们接好，这样就不用去买那些贵松松的剪辑软体了。对啊，省时又省钱。蛋鸡嘞，这播放顺序哪里怪怪的？怎么先跑出工程师才出现便当？妖兽，这样客人会以为我们在卖工程师，不是卖大鸡腿便当啦。别怕，直接用滑鼠按住第一段便当画面，把它拖到时间轴最前面就搞定。就像排队买便当一样，插队把它拉到第一个，有够直觉啦。顺序对了，但从鸡腿跳到人脸，画面切得太生硬，客人看着会噎倒。对呢，像突然被人扒桃一样，这转场比另周骂的膝盖还卡啦。这时候就要点开影片设定，寄出淡入与淡出这个老司机救命法宝。用这招就能把那些生硬的瑕疵全部掩护起来。没错，这是关键技巧。我们在鸡腿便当的结尾拉出大概1秒钟的淡出效果，让画面渐暗，让大鸡腿在香气中慢慢消失，就像那种高级日本料理节目的感觉呢。然后在工程师吃便当的开头也加个1秒钟的淡入，让画面渐亮，两边加起来就完美融合啦。这招就叫做无缝接轨大赚钱。重新播放一次，你看这转场画面是不是顺得像阿公那件真丝吊嘎？水啦，这样滑手机的客人看着看着就会把钱包掏出来买单了。记住，影片越顺，客户的食欲才不会被打断，这就是行销的细节变现。魔鬼藏在细节里，连转场都照顾好，中午的订单当然像雪花一样飞过来。没错，细节决定成败，订单就会不停来。不过要是 AI 真的秀逗，把大鸡腿算成烤焦的黑炭该怎么办？难道要整碗倒掉重来吗？老板们别急，下一段教你怎么全部神抢救。如果 AI 真的把大鸡腿算成黑炭，别怕，框起来叫它重做就好。对啦，不用整支影片砍掉重练，这根本是给我们这种手残党的后悔药。点击坏掉的那一段，把指令写清楚。工程师满脸幸福，大口咬下金黄鸡腿。指令越清楚，便当越美味，跟教菜鸟外送员一样，要一个指令一个动作啦。
再按一次生成 ，Agent 就会乖乖帮你把这段烂掉的画面重新算到好。算图的时间刚好去旁边偷喝一口冬瓜茶，当便当店老板就要这么惬意。你看，重新算出来的画面，鸡腿的肉汁都快从手机荧幕滴下来了。金价赞，这油亮亮的感觉，看了连我都想自己偷钱买我们家的便当了啦！满意之后，把这3个完美片段选起来，再按一次 Stitch 结合。大肠包小肠再升级，把最精华的便当3部曲牢牢绑在一起，出发喽！如果你觉得前面开便当盒的动作拖泥带水，直接在时间轴边缘拉动就能剪接。咔嚓一声，把无聊的废话通通剪掉，短影音就是要直球对决啦！把影片控制在黄金15秒内，每一秒都是让人肚子饿的高潮。没错，浓缩的才是精华。这碗神级便当绝对让园区的工程师魂牵梦萦。别忘了在剪接好的断层处重新补上我们刚刚教的淡入淡出，这叫做好人做到底，画面丝滑流畅，客人才会滑顺顺的买单啦！最后从头播放一次，确认这支便当招揽短影音没有任何破绽，根本就是好莱坞等级的美食大片，我看米其林评审都要打电话来订餐了。确认没问题，接下来就是要把它汇出，准备变成白花花的现金了。老板们准备好麻布袋装钱了吗？下一步就是见证收单奇迹的时刻。按下汇出后，等个几十秒 ，AI 就把高画质影片打包好了。喝口水压压惊，准备迎接这只超邪恶便当大片的诞生啦！看到旁边那个下载按钮没？点下去 ，MP4 档案直接存到你的手机里，连转档都不用，这档案热腾腾的，简直跟刚出炉的炸鸡腿一样烧啊！既然鸡腿便当成功了，马上叫 Agent 把指令改成排骨跟鳕鱼，继续狂升。这就叫无情复制贴上，一次把店里10几种菜单全部变成爆款影片啦！这10几支高画质便当影片，就是我们轰大园区客户的影音工具。对手还在印黑白传单，我们已经是用影片广告特效在卖便当了，降维打击啦！重点来了，把这些影片设定在每天早上11点，准时发到各大群组。11点刚好是工程师肚子最饿、脑波最弱的时候，这招有够心机的啦！他们一滑手机，看到那滴着肉汁的大鸡腿，理智线瞬间就会断掉，视觉引发饥饿感，看着看着大脑就自动下单了，谁还管今天吃什么减肥餐？接下来你唯一要烦恼的就是你的 LINE 会被园区的订单通知塞到当机，叮咚叮咚响不停，这种输钱输到手抽筋的职业伤害，我完全可以接受。如果忙不过来，还能串联 AI 客服帮你自动回复跟统计数量，连请接线生的钱都省了，我们只要专心在厨房炸鸡腿、包便当就好啦。前端 AI 招揽，后端专心出餐，这就是现代餐饮业的最高效率公式。以前做便当是苦力活，现在是用大脑赚钱，每天准时完售，提早打烊。当别的便当店老板还在路边吹风揽客，我们已经在午休数钞票了。这才是真正的财富自由啦！各位餐饮大亨，还不赶快把这套系统学起来？只要把这套 Agent 画布学起来，你一个人就是一个米其林行销团队。对啦，不用再看那些傲笑摄影师的脸色，我们自己在家吹冷气当大导演。你看这便当的连续画面，客人划过去还以为是哪家5星级饭店出的新菜色，嘿啊，结果只是我们巷口那家30年老店的炸排骨，这包装能力真的太夸张啦！重点是画面连贯不穿帮，这才是建立老字号品牌信任感的关键。没错没错，招牌不能砸，用 AI 也要讲求职人精神啦，细节决定业绩。以前便当卖不完还要自己吃掉，现在是园区服委会打来求你留10个给他们，供不应求啦！饥饿行销加上 AI 视觉烘馈，照这没朋友呢。没错，这个转变太神奇了。对啊，粉丝敲碗都敲不停了。如果你想知道更多 AI 帮传统产业翻身的实战技巧，记得订阅我们。赶快按赞订阅分享起来，才不会错过志明哥的私房赚钱秘籍哦！